Hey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看长发系列。我们今天要去卷头发了，所以我现在在车上看卷头发的规格。但首先给你们看我的头发，它在这个袋子里面超级猛，因为它就是这样子一撮的头发。然后我现在因为我住在台湾，所以要填的表格比较多一点，要填他们自己的表格、海关的表格，还有寄出去东西的表格。但我还是觉得卷头发是一个真的很棒的感觉，而且是一个很好的一件事情，所以也非常推荐大家去卷你们的头发。如果不想寄到美国，也可以在台湾找一个。那我现在在卷头发的时候，我突然发现，就是要寄出的时候，我突然想到规格上有说要放在塑胶袋里面。然后我现在在影片里面是直接放到信封里面，你们不要像我这样子。我后来有去找塑胶袋，但现在只是示范给大家看。如果要想要找我这家卷头发的地方的话，它的网站是 locksoflove.org， 我会放在底下。那它网站长这个样子，然后有很多东西可以看，也可以用捐钱的。如果没有办法卷头发，但要卷头发的人，你可以下载这个表格，然后就把它印出来，然后跟着头发寄出去就好了。谢谢大家收看哦，欢迎你们继续看长发系列，下次再见。Bye.